据媒体报道，南部海域再次爆发冲突，越南派出了上百艘船只来南部海域挑衅，企图干扰周边大国在此地的正常勘探工作。而针对越南的挑衅，周边大国也派出船只前来对峙，上百艘船只再次骑去南部海域。冲突中，双方差点擦枪走火，甚至有越南专家警告，场面或将失控。有网友认为，此前越南曾希望邀请美俄两国共同开发南部海域资源，但这次还没把美俄拉下水，越南在南部海域就自己先出手了，可见越南野心的庞大。对于小国寡民的越南而言，海军力量一直较为薄弱，最先进的俄制猎豹级护卫舰排水量仅为2100吨，也仅只有4艘，显然和域内大国根本没有可比性。不过和我们海军的056型轻型护卫舰不同的是，俄制猎豹级护卫舰充满了俄式暴力美学，装备了包括2座4连装天王星反舰导弹以及舰炮、鱼雷、水雷等一系列武器装备。但即便如此，也很难和域内大国海军进行抗衡。一直以来，越南方面都在争议海域盗采油气资源，对于他国正常的油气勘探实施各种干扰，试图阻碍他国的正常开采。由于越南海军实力过于孱弱，所以只好派出大量渔船实施干扰。但是面对域内海军的大批增援军舰，最终只能无奈地撤离争议海域。虽然越南军方高层警告会擦枪走火，但是显然力量上的巨大差距，事实上是越南海军方面并不具备擦枪走火的可能。越南海军目前最为强大的其实是其6艘基洛级常规潜艇，但是无论是数量还是质量，都无法和拥有核潜艇的海军强国抗衡。所以目前看，无论是在相关争议海域发生任何形式的冲突，越南方面都是无力回天的，也只能组织一些民用渔船前去不痛不痒的骚扰一下，效果还是很有限的。所以我们看到越南方面也只能不断呼吁域外大国进行所谓的调解。此前越南方面也曾迫于压力，被迫中断了数个有争议海域的石油勘探和开发。事实上，整体上越南方面面对域内大国的态度还是相对谨慎的，尤其是在争议海域内进行新的海底油气资源的勘探开发，受限于自身的整体国力以及相关域内大国的态度，所以未来合作开发才是王道。